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南，欢迎收看《头脑眼大设计》。5G 还没全搞明白，就要研发 6G， 华为最强对手诞生，这个对手就是韩国三星。虽然这几年三星在国内市场手机市场份额已经不复当年，但也不能否认，三星依旧是全球销量第一的智能手机品牌，如今在机皇领域最有活力的还要当属三星的 Galaxy Note 系列，尤其是三星的屏幕技术一直处于行业领先水平。不仅如此，三星在半导体行业一直位居前列，而且和华为一样，三星在科技方面也毫不吝啬。据该公司称，它在2020年上半年投入了10.58万亿韩元。据该公司称，它在2020年上半年投入了10.58万亿韩元的研发资金，同比增加了5000万韩元，达到历史新高，总投入甚至超过了华为，但是却在 5G 上落后于华为。或许是不甘，三星表示其 6G 网络会在2028年实现 6G 商业化。虽然大部分人还没有体验到 5G 网络，但为 6G 做准备并不会为时过早。目前世界主要强国都已对 6G 展开了预言，而三星早在去年5月份就成立高级通信研究中心。三星认为 6G 网络在2028年完成标准化制定，并开始早期商业化，不过2030年才是 6G 真正大规模商业化的开始。三星表示， 5G 提升主要是性能方面，而 6G 则满足了三个要求：性能、架构及可信赖性。6G 的网速可达1000 Gbps， 延迟率低于 100US， 速度是 5G 网络的50倍，延迟只有 5G 的1/10。除三星之外，日本也对 6G 抱以厚望。与此同时，联发科、诺基亚也强强联手发展 6G， 由此看来，新一轮科技战争已经打响。当然，对于 6G， 华为也没有落后。2019年任正非接受采访时曾表示，对于 6G 研究，我们也是领先世界的。看完这个视频有想说的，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。视频元素来自互联网，由头脑眼大设计剪辑制作。欣赏最新奇创意生活，请关注头脑眼大设计。